这段时间呢，我一直在使用 ACE Studio 这款 AI Agent 为视频呢添加 BGM 和音效。在使用了一段时间后，我发现它确确实实改变了我们后期就是添加音效，或者是找歌单，或者是四处问人找这种音效包的困扰，而是直接呢由 AI 去帮助你生成你需要的音效或者 BGM， 而且它的 BGM 不是说是随便给你找，而是智能的分析你的画面内容，去根据画面的转场过渡，甚至还包含了片头和片尾，你敢信？现在呢，我们拿到这个视频是 BMD 的一个测试样片。那我们来看一下原版的声音什么样的。我们来达芬奇里面听一下。I was told to live a safe life. 我们可以看到这是一个冲浪女孩的一个视频，那里面呢有这个冲浪声呀，有开头呀，有这个乐器的点缀是吧？进场，还有一段风声、环境噪声。那我们来看一下，我们用 ACE Studio 全部用 AI 制作的这样一个成片是什么样的。大家会发现风格一下就变了，而且海声呀、水声啊这些全部都是由 AI 自动分析完成。我们再来看一下这种转场的地方，比如说这个画面呢，其实有一个风声和海声的交界处，我们从这个地方再听一下。大家看到了吗？从海面到大森林的这种声音啊，就是这个音乐也会跟着转换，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非常屌的点。我们再看一下结尾。噔噔噔噔噔噔噔，直接结束了。而且这个音乐我是没有做任何的剪辑的，整个视频呢一共是1分钟的时长。那这1分钟的时长是直接通过这个右上角的 AI Agent 的窗口自动生成的。接下来的时间呢，我会带大家从零开始重新去制作这个视频的音效和音乐。我们直接呢点击左上角的这个文件，然后点击新建工程，从我们的桌面拖入一个视频，直接放进来。好，直接拖进来就 OK 了。我们把这个 UI 窗口可以调整一下。那下面呢就是我们的时间线，然后我们可以按这个 Ctrl 键加滚轮，苹果用户就是 Command， 然后去放大缩小。中键呢摁住不放就可以左右拖移。那整个这个视频呢是1分钟，我们从头来看一下。那现在呢它是有这个声音的，所以我这个声音呢，我们先给它右键，然后有一个分离音频，我们先把这个声音呢给它按0，给它屏蔽掉。那现在这一段视频是完全没有声音的，我们听一下，对吧？有开头的这狗狗进入，然后这个风声的大自然的声音呀，还有我们的冲浪声音呀，对吧？过去你可能需要去网页中找，那现在不需要了。右上角呢，大家可以看到这是有一个对话窗口，那我们可以点击这个加号，然后有一个 New Session。就是我们的一个新的任务，那这个就是大家可以用自然语言去跟这个 AI Agent 对话，然后让它生成对应的 Music 或者 FX 就是音效的意思。那现在呢，我先要做一个这个整体的 BGM 是吧？那我们就选择这个 Music for Video， 默认什么都不选的情况下，它是为整个这一条片子配乐。如果你只想为某一段配乐的话，那么你可以就是框住，然后这会显示有23.3秒到29.3秒，对这段时间呢进行生成 music， 但是我们生成全片，所以我们点一下空白的地方，然后直接说呢生成，直接说生成一个好莱坞开头和结尾都要匹配画面。其实后面这一句呢，大家用不用都可以，我是习惯了，然后我们直接点回车，然后或者是按一下这个箭头就可以了。那这时候呢，大家可以稍微等待一下。这边大家可以看到有这个 thinking， 就是思考的过程。现在呢，它就在分析这个每一帧的画面是什么。好，我们大概等待了有1分钟左右，那这个声音就设置好了。我们来听一下整体的走向吧。
好，这样就生成了一个完整视频。大家会发现我根本就没有任何的变化，就是全程录制的。如果你去网易云这些地方搜索，你会发现根本就没法做到这么匹配。包括开头的入场，我们听一下。一开始呢，一个 film 的这个广告片头出现，直到它开始冲浪的时候呢，这个声音一下就起伏了。我们来听一下。这段都是比较平静的哦。大家会发现到冲浪的时候呢，已经立马的就冲出去了，是非常的过渡自然的。包括结尾呢，我觉得收的也很好。那如果大家不满意呢，大家还可以去生成一个这种背景音乐。那我们来看一下之前呢我们这个项目的配乐。大家会发现这也是一段就是前面平淡，然后后面激情的这个音乐。我觉得对于做活动快夹或者1分钟快速去找音乐的这种需求是非常实在的，因为它能自动根据这个场景的切换呀，帮你去选一首我觉得还不错的一首 BGM， 而且效率非常的高，你不满意重新生成，而你去网易云这样找，其实很多音乐呢大家都用烂了，那我们要用 ACE Studio 生成的这种 BGM 呢，我觉得已经是完全可以进入到我们的项目之中。那这是 Music 的生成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音效的生成怎么样。那我们还是切换回我们刚刚的这个项目。比如说我们要配这一段风声吧，那它应该是有一段这种白噪音，对吧？有一种呜呜的风声，这种感觉。那同样这边呢，我们点这个加号，然后重新生成一个这个 FX for Video， 我们选择这个。那这就是专门生成音效的。那在这里面呢，我可以描述这一段，这一段呢其实就是一个空镜。那我们还是就是框选这一段吧。然后我说一个就是大山中，或者是我直接输一段空镜音效。好，我什么都不添加，我就输4个字，我们直接回车，我们来试一下。好，这个音效呢，我们就已经替换完成了，我们可以来听一下它的这个质量怎么样。大家会发现这个低沉的风声呢，其实还是不错的。我们再看后面的这种海浪，比如说最后一个镜头吧，它其实是一个这种冲浪的声音，然后还有这种划水的声音。那这边呢，我们就可以生成一个海浪。好，我们大概框一下，然后生成一个就是海面、海浪，或者是海面冲浪的音效。好，我们可以看到这已经是自动生成，并且放置了3个音效，是吧？然后现在呢，它生成出来了，但是它放的话呢，还需要时间。好，那这边生成了3个音效，我们来听一下效果怎么样。我们把这个 BGM 呀，先给它 NM，M 就是 mute 静音的意思，我们听一下。这个声音有点大了，是吧？我们把这个声音呢双击，然后给它调小一点，对吧？这一段我觉得匹配的还是比较不错，因为它是一个由远及近的过程。然后我们听这个声音呢，其实也有这种感觉。那这边呢，我觉得还缺了一个这种用手把这个水拨起来的感觉。那我们同样呢，就框住这一段，是吧？我们往后框一点，然后生成一个什么呢？用手把水撩起来的音效。好，我们写一个比较抽象的关键词看它能不能生成出来。其实大家注意右上角它有这个 hand splashing， 就是这个用手去撩水的这种中文翻译已经过来了。那我们来听一下。对吧？这个还是非常不错的。所以说我们一共呢用了有5个音效。那中间这个呢，其实也是一个类似于标题出现的这个冲击感音效，大家可能听得不清楚，所以我们也给它移后一点。后面2个 impact 音效呢，主要是跟着我们前面就是多选的内容自动进行生成的。好，我们最后再来听一下整体。ACE Studio 的出现呢，我觉得改变了大家做一些短片的流程。那过去你可能是先找音乐，对吧？剪一些活动快剪，找好以后呢去搭画面。但是现在不需要了，你可以直接先剪画面，然后用 AI 呢自动帮你生成 BGM。我觉得比过去的效率呢是提升非常多的，而且再也不用担心这个换歌的事情，是吧？如果甲方不满意，那我再生成一版这个音乐就 OK 了。所以说我还是建议大家去尝试一下这种全新的工作流程。这是这视频的全部内容。如果你喜欢本期视频，不要忘记1键3连，谢谢大家。